我自己吃还不够呢，还是藏起来吧。肉呢？不吃了。 哎，你缺点啥呢？你去拿点辣酱去。不是，你去吧。不是，去吧。一点活不想干呢。不是，我饭多的，你辣酱不拿，别指使我。那辣酱放哪儿了？我也找不着啊。你好好找找吧。 吃完你就下去吧，还没床吗？今天我洗碗，不用你了啊。你吃饭。嗯，吃饱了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